刀 ，mini 的开箱工具啊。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 V8NG。今天我们要开箱的是 Simmagic Alpha Mini 啊，它叫做 mini， 并不是因为它的体型有多 mini， 而是因为它的价格更加的 mini 了啊。那么在我接触模拟赛车十年之后，终于是有人把直驱方向盘啊做成了一个大众的消费级产品。那么今天啊，既然它叫 mini， 所以我们要用一个mini 的开箱工具啊，OK， 接下来是这个主体。哦，果然这个东西虽然叫做 mini 啊，但是它的体重绝对不算是 mini 啊。OK， 好，首先是很多线材啊，它准备了两根，难道是给我们备用的吗？打开之后，哦，这个体型确实挺 mini 的啊。首先。主体的基座，它的整个长短和宽度啊，都比之前我使用的 M10 要小不少啊。至少我可以单手啊，至少我可以单手了。之前的 M10 是不行的。一块巨大的这个电源，哎，我发现电源上的 logo 好像跟之前的不太一样了啊。带开关的电源线，这些是固定的螺丝啊，这些是固定的螺丝。就我买的很多方向盘，它都是不附带固定的螺丝的，都默认你的这个螺丝可以从支架上面找，但是厂商并没有考虑到我们这种粗心的人，基本上买回来就螺丝都不见了，这点还是挺好的。Mini Power Cable。USB 螺丝和保修卡。好，那么这里就是我们的 Simmagic Alpha 的两兄弟啊，这个是 Alpha， 这个是他的小弟 Alpha Mini， 相信我们从这个体型上也能够发现这一点啊。那我们的 Alpha Mini 它的电机转距是10牛米，那么对于我这种上班族来说，10牛米的转距已经完全足够了。包括之前我在测 M10 的时候，也请了几位来去尝试这样的直驱方向盘，大家都认为大概6-7牛米啊左右的这个力度已经是相对来说比较的足够了。那么如果你想要这个追求啊，像真车啊、卡丁车、方程式一般的这个力度的话，那么可能还是需要这个15牛米的啊 Alpha 这个老大哥。除了这个两兄弟的对比之外，大家还可能会比较关心 Alpha Mini 和 Fantech 这边新出的 CSLDD， 也就是 DD 0.5 的一个对比啊。DD 0.5它有两个版本，一个是5牛米的版本，一个是8牛米的增强版啊。那么这个增强版和我们的 Alpha Mini 价位是差不多的，但它只有8牛米的这个转距，相对来说，这个 Alpha Mini 在这个性能的空间上面啊，上头的这个空间还是要比较大一些。那么具体的这个感觉，我们还是要到最后的实测再去体验一下。那么在盘面方面的话 ，Fantech 最近是一直在吹嘘，哎，我的方向盘是可以拿到真车上去用的，宝马 M4。还有这个宾利的这个 GT3 等等等等，它的盘面呢相对来说也是比较贵一些，而这个 Simmagic 这边它是可以让大家去选择买它的这个盘面，有圆盘，有这个方程式啊，当然价格也不算便宜啊，除此之外，大家也可以选择只买一个方向盘的一个真车的快拆啊，也可以选择买它的 hub 来配自己的盘面啊，选择是相对来说比较多的。那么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两个基座啊，它的插线以及固定方面啊，可以看到基本上，哎，转反了。啊，基本上都是一样的。我觉得这个速模的这一套设计已经是相当成熟、相当的完美了啊，也没有必要去做这个太多的改变。好，接下来我们就把它固定到基座上，然后开始我们的实测体验。
好，那么现在我们已经把阿尔法 mini 固定到了支架上，并且配上了 Cinemagic 的 GT4 的盘面啊。那么在开始之前，我们首先啊要做的是这个在我们的控制软件当中把我们这个 Alpha Mini 的固件更新到最新啊，因为这个固件啊，包括我们的这个软件，它是控制这个电机的一个大脑啊。那么之前我看这个 Cinemagic 的信息介绍里面也有说到 ，Alpha Mini 采用了一个全新的力回馈计算的一个算法啊，它是由这个电机它前面的这一端这一端的这几个电脑来去控制的，所以说即使这个电机的基础它的这个能力再强大，也需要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控制它的一个大脑。那么我这里所有的设定啊，都是按照这个苏摩它的这个 QQ 群里面提供的这个推荐配置啊去配置的。包括这个控制面板里的这样一个设置，还有 ACC 游戏当中的啊控制当中的一些设置，我们都是按照推荐配置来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先试一下啊，默认它是65%的一个力度啊，没有把所有力度都发挥出来。那么接下来我们来试一下啊，今天我选用那台赛车是阿斯顿马丁的V8 Vantage。这台赛车呢，它拥有一个非常沉重的车头啊，那么这也就意味着能让我更好的去感受这个前轮上面的这个反馈啊。那么今天的这条斯帕赛道也是啊，起伏颠簸非常的多啊，看看阿尔法 mini 在这边会是一个什么样的表现呢。你好弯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固件更新的关系啊，我明显感觉手里这个 Alpha Mini 跟我们之前用的这个 Alpha 相比啊，它的动态是要多了一些啊，动态是要多了一些。我觉得可能就是速魔在最近这几个月当中不停的固件更新，每一个版本都给玩家带来一些细微上体验上的一个改进啊。连续弯当中这个方向盘的回馈真的是非常的快啊，反应也是非常快啊，这就是直驱方向盘。哦，到了这样一个循迹刹车非常长的一个弯道，可以明显的这个感觉到，当你刹车踩下去之后，你的重量全部都压在车头上之后啊，你手里的这个方向盘它的这个力度会啊有所上升，包括这里也是，当你踩下这个油门之后，车头变轻之后，你会感觉到这个方向盘的力度会稍稍的变轻啊。但是这个力度变化，我感觉还是没有，之前的 Alpha 那么明显。因为 Alpha 它的这个，就是它的哥哥的这个版本啊，是0到15牛的这样一个范围啊，它的这个力度变化的范围呢要更加的大一些。而这款方向盘它只有0到10，对不对？它只有0到10的一个变化的一个范围。这也是为什么这个 mini 啊 ，Alpha mini 它比 CSLDD 这个8牛米的版本多出了这个2牛米，我觉得是比较值得的。这又就意味着游戏当中这些大的力和小的力的差别呢，又会大一些，能够让你对这个力反馈的感觉啊，更加的清晰一些。哦，哇！我这一圈跑下来，感觉这个官方推荐的65的这个力度还是太大了，我可能需要调小一点。这样，我先试试看它最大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因为，大家都知道 ACC 这款游戏，它对于力反馈似乎有一种过滤，还是有一种这个限制啊，感觉，你调到100%，它也不会把这个方向盘的力度表现得非常非常的大啊，几乎每款方向盘都是一样的，所以说我可以安心的来尝试一下。这个100%，也就是说相当于把这个方向盘的10牛米全部去发挥出来。你好弯，可以看到在这种力度下，你出弯的时候基本上就是被这个方向盘带着走了，它会自己完完全全自己去修正这个出弯时候的线路。哇，二罗格弯太重了，大家都知道阿尔罗格弯是个上坡弯，你车的前部是一直不断在被压缩的啊。
当你把这个十牛米的力度全部都开出来之后，这个大的力跟小的力的区别真的是相当的明显。这也是为什么有的时候这个力反馈越大啊，这个力反馈的细节你能感受到的细节哦就越多。所以力度大并不是为了锻炼手臂啊，并不是为了把你的手打断啊，就是为了让它能够体现更多的一个这样一个细节。但是这个力反馈的力啊，不要开得太大，就算它能开很大，但是我们也不需要开得太大，因为驾驶赛车最重要的还是你的手部能够做出这种可控的顺滑的一个动作。如果你的手被你的方向盘拽着左右晃的话，那这样你在弯中是很难去很好的控制赛车的，你的重心转移会乱七八糟，你的这个顺畅程度会特别特别的差，那在这种情况下你是很难开出这个比较快的一个圈速的。所以说还是大家根据自己的喜好，根据自己的能力去设置方向盘的这个力度啊。那么从数值上啊，从这个数值上来看，这个力反馈的话，不知道能不能拍到这个右下角的这条，这个 FAB 啊、我们叫 force feedback clipping 啊，就指的是力反馈裁剪，指的就是当你的力反馈很大的时候啊，这个电机的能力不够啊，它体现不出来这么大的力，它就会在下面的这条。力反馈的裁剪条这里显示成红色啊，那可以看到它显示成红色的这个时间啊，只有那么一瞬间啊，几乎只有那么一瞬间。接下来我们上二罗格看一下，它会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如果它一直长期的变红的话，说明你的力反馈开得太大了，说明这款电机的能力不够啊。如果它只是一瞬间变红，那是没有太大的问题的。来看一下，哦，我没有看路，我在看那个东西啊。可以看到上去的这个有这么几瞬间还是会变红的。当然我完完全全觉得这个力度是够了啊，力度真的是够了，毕竟现在开的是100%啊。我觉得60%左右的力度算是对我来说比较合适的，哎，就是我之前视频开头说的这个6到7牛米左右啊，已经是相对来说普通人啊。普通人，我觉得我体质还没差到那个程度，我觉得普通人都会去用的一个力度啊，6到7牛米。那现在我要把它调回来了，哇，我觉得我需要把车停下来。控制，什么时候 ACC 能做一个快速的去调整力反馈力度的这样一个设置啊，60%。那么这里还有一些其他的设置，像频率啊，动态减震啊，道路特效，这些都是按照官方的这个设定来说的。那么这款方向盘由于它的这个力反馈的计算的方式，它最高能达到与游戏交互1000赫兹，我记得看到的介绍里面是1000赫兹的交流频率啊，这个是相当相当高的，对你电脑的这个 CPU 的要求也是比较高的，一般游戏是不太会达到那么高的这样一个频率的，所以说它的潜力是非常强的啊。好，舒服多了，你的动作能够做得更加的自然一些。不管是在刚才的这个100%的力度下也好啊，以及目前的60%的力度下也好，你能够在驾驶的时候啊，很清晰的分别的去感受啊，这个力反馈到底来自哪里啊？有道路上面这个道路上面的这个颠簸啊，路肩传来的震动，还有就是你轮胎的这个力啊，轮胎上的这个力，抓地力的这个信息，这几方面你能够清晰的感受到啊，它们分别来自于哪里？BOSS 之后有很明显的这个 ABS 震动的这样的一个感觉啊。
好，接下来我们就来为大家总结一下Symmagic Alpha Mini 这款方向盘的上手的一个感受啊。总的来说，由于它是一个四幅直驱的方向盘，整体还是比较的顺滑的啊。当然要达到完全顺滑，还是要按照官方的设置啊，增加一些机械阻尼，增加一些这个机械的摩擦。在方向盘的力度方面，我觉得完完全全是够用的，但是在整个反馈力的这个表现的一个窗口啊，表现的这个窗口没有这个 Alpha 那么宽啊，相对来说这个力度之间的这样一个大小的变化，可能啊，可能是我心理作用，感觉没有这个 Alpha 那么宽啊，毕竟 Alpha 它有一个15牛的最大的一个力度啊，可能对于男人来说，这个大小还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在我的心底里啊，这个10牛米可能真的不如15牛米，但是这个10牛米完完全全是够用了，我觉得。好，那么这就是我对 Symmagic Alpha 这款方向盘的所有的感受啊，也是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